Hello，马自达三的车友，大家好。今天这一台马三呢，要跟大家直播分享一下，改装避震器。这是一代的马自达三哈，一代的马三。那今天的动作呢，就是我们来改装的那个 KT Racing 的道路版避震器。KT 的避震器哈，今天装的这一套是一般道路版本的，那前面的话呢，配置的是配置7公斤的弹簧，啊，这个是马自达三，我镜头再拉一点点，这是一代的马自达三的前面，啊，这个 KT 的品牌哈，不论是刹车油管的固定位置的，或者是 ABS 感应线的位置的话，都可以跟原厂一样，都可以跟原厂一样，啊，你仔算的哈。前面马自达三有离载串嘛？离载串的话呢，就直接沿用原厂的规格就可以了哈。啊，前面的话呢，KT 有副上座哈，上座的话在这个地方，这里呢有一个 logo，这个地方呢就是可以做阻尼哈，软硬的调整，就是从这个地方做调整。好，看背起里哦，哎咻哎咻哎咻，好。这里哈，顺时针的话呢，就是变硬。它一共有30段的阻尼可以调整，逆时针的话呢，就是变软，哦，从这个地方做调整，那也不用再拆原厂的那个上座来使用哈，哦，我们就直接有附一个强化上座啊，这个橡皮的那个强度呢，也比原厂的还要更强化哈，哦。里面有一个轴承嘛，里面附的轴承呢是用日本口釉的轴承，所以它的耐用度的话也是非常的 OK，哦，这个是。KT 的道路版，哎，这一台是1.6，啊，这一台是 S 的，所以这一台是2.0的，这台2.0的，一代马三2.0。啊，车主的话，原先的前面呢也有改的那个 CBT 的那个刹车卡钳，啊，因为现在把来令片拆下来，在干嘛？因为来令片呢，稍微有点异音啊，哈，在踩停的时候稍微有点异音，因为来令片的上缘啊，跟碟盘的这里有稍微有做干涉，所以我们把它拆下来做倒角。倒完角之后呢，等一下哈，还会再喷上这瓶服饰的那个刹车异音的消除剂哈，这个还蛮好用的。好，所以两边的来令目前都先拆下来，目前师傅正在那个帮忙处理那个刹车的异音。那道路版的话，哈，KT 的避震器呢，这个都是可以调整的啊。它怎么调整？它不是靠压缩弹簧来改变车高。如果靠压缩弹簧改变车高，哈，它调高跟调低的感觉呢，就会乘坐起来的感觉就不太一样。它调高调低呢，这个上半部都不动，是靠脚管的这个地方呢调整它的长短。我把这个齿轮状的托盘啊，把它松开之后，把它调高、调长啦，调长它的车高就变高了。啊，把它往下缩的话呢，车高就会变低哈。所以调高跟调低它的乘坐感觉呢，不太会改变哈。这个就是所谓的统升可调。后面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，后面的部分呢，哎，这里也有哇，有点暗哈。这里也有附上座了哈，这个是后面的上座，这是全罩式的防尘套。轴心其实最怕需要保护的地方就是在这里，这里的话呢，不断做活塞式的上下做动啊，所以一旦有飞石啦哈，或者是异物的话撞击的话呢，就会对轴心的寿命呢就会有所影响。那做全罩式的保护有一个好处就是，那就可以对轴心做全面性的保护了哈。所以这个是我镜头的，来，这样就是它全罩式的防尘套哈，就可以对轴心做比较高的保护效果。那筒身的部分哈，后面的这样的结构设计哈，它调整高低跟前面是不同的哦，它并不是靠这里调整长短来改变车高。要改变车高的话呢，是从这里有一个调整机构，这个一般我们叫 Hello Key 的哈，这是后面的弹簧嘛。那要调整车高的话呢，是要从这个地方 Hello Key 这个地方来做调整。我把 Hello Key 呢调长，它的车高就变高；调短哈，车高就变低。最低的话呢，因为这样统升可调，它的调整幅度哈，区间范围很大，所以最高的话呢，差不多可以跟原厂一样高。
原厂一代马三的话就差大概是30半左右嘛。那这样这一台的那个设定的话哈，最低的话呢，轮胎上缘跟叶子板差不多是刚好切齐，但今天车主并没有要降到那么低啦，今天差不多会降到大概2指到2指半左右，前面的话呢就会大概维持大概2指幅左右哈。这是一代马三，这台车顾得还蛮漂亮的，才开11-12万公里，车主平常都是骑摩托车或者是开另外的车代步，所以这台车的车况真的非常非常好。好，这个是后面的筒身了，这是后面的弹簧。马三的话哈，车友会比较常遇到的呢，应该是说，如果啊车高降很低的话呢，为什么会失胎？如果车高降很低，为什么会失胎？那建议的哈，如果有降很低的话呢，这里有一个原厂哈，原厂算是仰角不可调整嘛，所以这里还有一个竖角。那当这里是一个三角几何，当车高降低之后的轮胎的角度呢，就会变得 camber 幅度比较多，所以自然而然呢，就容易失胎是轮胎的内侧。那原厂不可调整嘛，所以改了仰角调整器跟竖角调整器之后呢，车身降下来之后的角度啊，就能随意做调整，也可以把它做得比较正，或者是做得比较接近原来应该要有的位置角度，这样的话呢，就比较不会失胎。所以如果车高有降低，尤其是幅度降低很多的车主呢，的车友啊，就建议啊，要改仰角调整器跟竖角调整器。当然啦，两样一起改的效果啊，做出来角度一定会更漂亮啊，因为任何角度就能够做得出来了嘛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前面在处理那个刹车来令片的异音哈。这个呢就是刚刚有做倒角，倒完角之后呢，我们就喷上那个刹车异音的处理剂，这个要等干大概10分钟。差不多10分钟。今天下雨，所以湿度比较湿啊，所以可能会稍微久一点点。那这样的异音消除几率齁，差不多有办法消除大概90%到95%了。因为这个是来令用久了，来令用久了之后的轮胎啊，这个不是啦齁，讲错了，是来令片的上缘齁就会跟这里做干涉。那我们稍微做倒角跟喷上这个刹车异音消除剂的话齁，其实就有办法消除很大部分的异音。这一台的话前面是改的330还325的四活塞，后面的话是维也斯原厂。其实车友的话齁，原来前面的这一台的那个变器呢，原来是改装的。那我们来比较一下，看看两者的差异性。师傅，你要不要那个拿那个热风枪把它稍微烘一下，比较厚？不用哈，还好。好，这个是原来拆下来的，这个算是 GGR 哈。它的前面的弹簧公斤数啊哈，前面一样是7公斤，好，前面一样7公斤。那离载串的话呢，就需要用短的离载串。这个离载串的规格了哈，如果用这个品牌的话呢，它的规格是 BMW 的 E34 的前面离载串，好，就买这样的规格来和这样的离载串就可以了。但是 KT 的不用 ，KT 的就沿用原厂的规格就可以了。那这是后面的筒身哈，后面的话呢，我们 KT 的话是用180厂6公斤哈，这个品牌是用160厂6公斤。做动行程会因为弹簧的长度啊限制住，所以就会稍微比较硬朗一点。那相对的，今天换上的 KT 呢，在乘坐感上就会稍微舒适一点。那刚刚提到的防尘套部分哈，刚刚车上装的 KT 哈，它是有做全罩全面性的防护，这个只有办法做部分的保护而已哈。那 Hello Key 的部分其实算是差异最大哈，这个算是下置式的 Hello Key 啊。刚刚车上的这个品牌呢哈，这个是 KT 嘛哈，它的 Hello Key 呢是坐在上方。那坐在上方跟下方哈，有什么好处跟坏处，或者是怎么样的选择比较好？其实要看车种别哈。如果以马三来说的话，说真的还差异还不是很大哈。那如果像是旁边这台 T 打。这个的话呢，就建议要做上方的调整机构会比较好一些。这一台的话哈，上方调整机构啊，也其实也会比较理想一点，因为这个支臂呢，在还没有安装的时候呢，它的跟上方的弹簧座啊，其实并不是平行的，是要车子放下来之后呢，这个
面跟这个面才会是平行的。可是还没有安装的时候，它是有一个角度，所以当做 Hello Kitty 做下式的时候啊，在还没有装的时候哈，它的弹簧跟 Hello Kitty 啊，其实不太有办法呈现一直线的作动，所以在安装的时候的技师呢，就要特别特别注意一些小细节，才比较不会有异音的产生。但是上次试的话呢，就不太会有这样的状况哈。好，补个灯一下，这一个地方我看不太到哈。这个地方是后面的 Hello Kitty 调整机构哈，里面的话呢 ，KT 它有附一个橡皮的，因为不同的品牌、不同的设计，所以今天改了 A 牌之后又改了 B 牌，那有可能这个橡皮呢，原厂这个橡皮啊不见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改 KT 的哈，全部都有附，就不用担心说你原来改什么品牌啊，什么东西有不见了都没有问题 ，KT 都有办法应对，所以这个是改 KT 品牌最大的，算是还蛮大的优势哈。那 KT 本身就是一个制造避震器的工厂，所以即便呢哈，你有任何一个零件呢，使用完一段时间之后，譬如说这个馒头跟防尘套，其实的哈，它算是很正常的消耗品。像这个发泡性的馒头啊，聚酯发泡的馒头，即便我们没有在使用哦，光放在一般的环境空间的话，它就有可能会做水解，一般台湾话叫呼气的哈，它会水解，会粉化，所以这个使用一段时间之后都算是很正常的消耗品。那工厂有什么好处？工厂就是啊，你随便一个零件呢都能够单独来做汰换，不用烦恼说找不到任何的零件或找不到人可以帮您服务之类的，这是工厂最大的优势哈。哎呦，来临片装回去了哈，好。那个刚刚的喷的那个胶哈已经差不多干了，所以把来临片装回去了。这个等一下会有一个固定销了，固定销的话把来临片固定住。那镜头看得到吗？来，这个就是刚刚说的哈，来临片的外缘呢跟碟盘的外缘呢，现在来临片已经包在里面哈，碟盘在外面，所以就比较不容易跟碟盘的最外缘呢做干涉，就比较不会有异音。这是第一点，第二点就是背面还有喷涂的那个隔音胶啊，所以就比较不会有硬的状况。OK， 那今天安装差不多告一个段落哈。如果我们 KT 有粉丝团，如果车友们呢对 KT 的避震器呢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私讯小弟的哈，也可以到我们 KT 的粉丝团呢，我们每天晚上的7点哈，都会发布新安装的一些照片甚至是文章跟大家做分享。如果车友们对避震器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追踪一下我们 KT Racing 的粉丝团，到 FB 打 KT Racing 就能找得到我们家的粉丝团，每天晚上7点都一定会做更新。那有问题就问我们后台的小编，好，问后台的小编或问我也都可以。那谢谢大家，谢谢马山车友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